大家好，你像咱们家里边这种老旧的电脑音箱，还有老旧的功放和音箱啊，插不了这种 U 盘，也连接不了手机蓝牙，无法听歌曲，有时候就需要改造。但是有些新手朋友吧，对于改造比较发怵，不会改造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实用的小妙招，我们不需要改造，只需要这样一款蓝牙播放适配器就能解决这个问题，而且这款也是非常的便宜，20多块钱。接下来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连接。首先，我们把这个蓝牙播放适配器啊，我们插在这个220的电源之上，这是它所带的这个线。你看，我们把这个3.5毫米的这个音频插头插入这个蓝色小孔当中。另外这一端呢，我们给它插入咱们这个老旧功放和音箱的后边这个音频的输入端，一共是2个，红插红，白插白，这样咱们这个就算是连接好了。如果你打算播放 U 盘里的歌曲啊，我们直接插上，它这个是即插即用，也就是说自动识别的。你看，我们给它插上 U 盘模序。蓝牙模序。我们也可以连接咱们这个手机。已连接。看，连接好了，我们点开。这段时间，领着孩子常回家看看，带上笑容，带上祝愿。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？所以说呀，当咱们家里边这种老旧的功放和音箱连接不了手机蓝牙，插不了 U 盘的时候，你就插上这一个蓝牙播放适配器，立马咱们这个老旧功放和音箱就可以秒变蓝牙音箱，非常的方便和实用。